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财经即时通，我是静婷。Hello，各位全国的观众朋友，大家早安，我是 Leo。好，Leo，最近台股让我有点怕怕的，因为它的成交量不断的萎缩，已经到了4个月的新低点了。其实我觉得投资朋友是被新闻吓到的，怎么办？你看到，确实我们的成交量昨天来到1120亿，前天也是1100亿出头，所以有些媒体就下一个重要的标题，就说：“哎，这个台股的量能退潮，新低量是否会有新低价？”那是，但是我们看一下美国股市，哎，美国罗素2000昨天再创下整个波段的新高，历史高哦，不是波段新高，所以我说对是面历史高哦。他们表现这么好，对，但是人家表现这么好，我们看起来就是有点弱弱的嘛，弱弱的，而且成交量一直不断萎缩，代表台北股市的投资人信心是很差的。是，为什么会这样子？我真的觉得是被新闻吓到的啦。来，你看有内忧外患嘛，是成交量萎缩，那我们看到外患的部分，有一个国家又跟我们断交了啊，我们又要多一个断交国。但是说实话啦，在这新闻还没有出来之前，其实我不知道它在哪里。没错啊，这个萨尔瓦多鸟不生蛋的一个小国家嘛，那它是位在中美洲的一个国家。是，那重点是我们这个国家跟我们断交之后，对台北股市有什么影响呢？你觉得？我觉得呢，应该不会有什么影响，因为你看，连我都不知道他在哪里，我们应该跟他没有太大密切合作。我们跟他的这个贸易往来，去年我们对他的出口，我们赚他的钱，出口哦。只有1亿出头，只在我们总出口量的0.032%，是皮毛而已，就一点点而已。再来是我们借他钱的部分，我们金融业放款给他，授信额度不到2000万，只有1959万，是，所以金额相对比较小。是，那至于说境外基金公司、境内外基金公司合计对这个萨尔瓦多的投资也才41.45亿，感觉上你好像很多，40几亿嘛。是，但是台湾的境外基金的总规模有多少？30兆，没有，3.55兆，3.55兆，它40亿，其实那个所占的比例是很小的。那对于整个台北股市的影响不大，影响不大啦。重点是在这个心理层面跟政治层面上，哎，影响是比较大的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台北股市的部分，哎，昨天大涨，哇，93点，有没有守住这个我们之前一直提到的上升趋势线的下缘嘛？没错，上升趋势线下缘完全守住，还往上一个长红黑棒表态。所以这个长红 K 棒是什么？长红的吞噬嘛，把前面的三根这个多空交战的十字 K 棒全部都吃掉了。好，缺点是什么？它还是没有量，成交量萎缩嘛。对，那这个我们刚刚提过是人气退潮吗？大家会担心，会害怕，没关系，我们给各位看一下这个历史。好，今年大盘往11270上攻的那时候，一路往上涨，可是，在攻之前呢，大盘跟现在一样，是在季线跟半年线之下。季线半年线走平，你看到这个成交量是不是一路往下萎缩？最低来到多少？最低只有816亿，那时候也是新低量。可是后面一旦出量，量增之后，一路大盘往上攻高，大涨870点。所以这个地方有些人说量能持续退潮，就代表说会有新低价，那盘要崩了。从历史上来看，今年最新的例子就不是这样子嘛？对啊，它不是这样子，不用自己吓自己嘛。是，我们以前常常有一些前辈讲，量小空，空一恨嘛。你越空越恨，在成交量萎缩的时候，你还去放空它，讨不到便宜嘛。没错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热门焦点，国巨。国巨三大法人又再度同步的进行一个买超了。是。好，那融资散户渐渐的连续5个交易日都退场，都连续减少，这都是好的警讯了，就是好的现象。是。那融券的部分呢？哎，什么叫融券？看坏这个，看空它嘛，借股票来卖嘛，连续6天增加。好，你看它的股价是不是越垫越高？这6个交易日以来越走越高嘛。是。所以放空的有赚到钱吗？没有。对嘛，所以当它成交量是往下萎缩的时候，你在这个时候去放空它，连续6天价格越垫越高，根本就没赚到钱。虽然它的结构不太好，那你怎么知道后面会不会量增出量？那往上就出现一根长红 K 棒大涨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另外一个众所瞩目的焦点，矽晶圆嘛。矽晶圆重点看这个环球金，环球金一样，法人投信停损，那外资开始买超了，融资减少，所以这个架构是对的。那在前天出现一根长的黑 K 棒，一度打到跌停板，那尾盘没有跌停，但是成交量放大，是整个波段以来最大量。但是昨天呢，有没有一根长红 K 棒，整个把这个黑 K 棒吃掉了嘛？是，代表说换手成功，因为长红 K 棒表态，代表前一天杀低的长黑 K 棒卖出来的全部都错了，没错，都杀低了，都卖错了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
我们之前有提过这样股票嘛，东方明珠，东方明珠嘛，我们的东普嘛，所以我们持续的帮各位投资朋友做一个追踪。有些人还不知道他做什么的，其实他是做汽车电装产品，以往做一些手机的模具啊，一些壳的部分，塑胶壳的部分，但是现在他转型到这个汽车零组件上面，包含像这个 LED 的这个汽车的抬头显示器，那包含像这个汽车的辅助停车系统，包含像这个车载的模具、车载的一个面板，还有车用的一个饰板等等的相关的产品，因为它慢慢在转型了，所以有些朋友投资朋友不了解嘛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昨天它有稍稍的回档，但是我们发现它的时候是在6月8号盘后出现巨额转账嘛，巨额转账当天收盘 16.65， 可是巨额转账价格是 17.5， 到现在有没有一路的往上走，还是维持在这个多头轨道之中嘛，只是说它昨天稍稍的小幅回撤这个月线的支撑。是，但是我们提到下半年它的产品组合转加，那历年来第三季第四季都是旺季，所以它的营业利率会怎样，会改善嘛，是它会越来越赚钱嘛，更何况它的筹码800张也让大户持续的在做出货嘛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有些人会觉得说它好像这个下跌，对，是出现一个出货迹象嘛，来我们导播看上页，对，这个地方下跌你看起来好像有出货迹象，是，可是我们要告诉各位投资朋友，下跌要带大量人家才卖得掉嘛，可是你看它成交量有吗？有没有嘛？没有，它成交量是量缩嘛，当然量缩的情况之下没有人卖嘛，对，所以不要自己吓自己嘛，它只是一个正常的多头回撤月线支撑而已，就还是要对它有信心嘛。对，没错。那我们看一下台股的部分，这礼拜最重要的就是聚焦在这个贸易战两国的一个会谈上面。虽然川普又放话说他对这个本周的谈判是不抱什么信心的，对，他其实没有什么希望，他一直以来态度都是这样子嘛，但你不用管他，因为这个就是一个他一个放话而已啦。好，反正重点是他就是要谈判啦，他要谈判，那中国也希望谈判，重点是中国已经释出善意了，对，释出善意，他已经比较软化了，是，所以这个就是一个好的开始契机。对，那台北股市反弹，重点还是看细晶圆跟被动元件。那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重点是什么？成交量，成交量要放大，因为成交量放大，这个盘才涨得高，弹得远。是，没错。那以上就提供给各位投资朋友做一个参考喽。好，谢谢 Leo。更多最新消息都欢迎加入 Leo 的 Line@ 财经即时通，下一次见，拜拜。